因为 App Inventor 里面没办法放入 GIF 档，那如果我们要像这样子变成有 GIF 档的一个效果的话，那我们应该是要用自己去把它编辑进去。那今天跟各位教如何编辑 GIF 档和加上音乐。首先我们先在 PPT 里面做成这样的东西，那你当然可以直接在设计这边的档案格变大小，然后自定投影，比如说我是3公分乘3公分，这样档案就会很小很小。做完之后呢，当然你还要必须再做一个背景图。那背景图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去调整它的字形、少女体什么之类的，然后加图这种，这样子的话你背景就是会漂亮多了。好，那这个来讲的话，我们另存新档，在档案这边的一个另存里面找到变 JPG 档之后呢，它另存出来变 JPG 之后呢，档案另存新档，这边改成 JPG 那个格式改成 JPG， 你就可以就变成 JPG。那我们已经先做完了，然后上传进去之后，现在我们要开一个新的一个档案名称，比如说我们就让 GIF 2。好，按 OK 之后呢，接下来开到新的档案里面去。首先在这个我们先在 Canvas 这边拉出来这个图片。那 Canvas 的话，大概它的一个高度可以应该是在70左右，然后它的一个宽度可能是充满所有的。好，这样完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还要拉 Layout。Layout 的话，我们再拉过来，然后这边是1，这边是2。这边我们不用Layout 不用，因为我们只要只有一个按键，所以 Layout 我们可以不用拉，把它擦掉。好，我们拉个 Button 出来。把 button 搭出来之后呢，接下来 button 名称改成 music， 就是待会要把音乐放进去。那 music 之后呢，接下来 music 比如说 music on 好 music OK， 或是 music on 看你怎么这么写。这个结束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在这个里面把那个 image spring 加拉进来。那image spring 基本上就是我们现在要做这个图片的部分。好，那整个拉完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要开始要上传图片，因为图片基本上里面是没东西的，所以说我们现在把这个第一个图片上传，第二个图片上传，第三个图片上传，同学可以快转哦。第4个图片上传，第5个图片上传，第6个图片上传，第7个图片上传，第8个图片上传，然后我们还要上传2个东西一个叫做我们的一个背景图片，我们还要上传一个音乐。OK， 好。我们上传这么多东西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开始去做所谓的一个图片的部分了。图片这个里面部分的。然后首先把那个背景先抓进来好了，到 Screen One 里面去之后，因为这是原本的 Screen One 嘛，我们这个 Screen 因为之前还有好几层，但是我们现在目前只有 Screen One。Screen One 之后呢，你就去找那个图片，然后我们就用 Number 3这张图片 ，OK。
那我们现在看不到刚刚上传的这个背景图，是因为在我们 Canvas 这边，我们 Default 要改成 None， 就是它的背景要是空白的，这样你就看到底图了。底图就跟我们刚刚做的部分是一样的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进行是，直接把一个一个图把它放上去。现在 Picture 是 None 嘛，所以我们现在一个个移上去。OK， 然后再来，比如说你这个觉得位置放中间还比较好一点。当然你可以放不同的位置。那假设我是这样50上1的话，你就可以慢慢放。那我不想弄太多的话，我就直接1，然后按2，然后按3，然后按4，然后按5，然后按6。其实这就已经上7、8，其实这都已经上去了，所以你根本就也不需要去，只是看位置而已。当然你可以慢慢的，比如说我在4的位置是放左边一点点，我们看如果4的位置放左边，看结果怎么样？好，按这个8的位置放左边，你看会不会跳过来？好，这样子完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进入到所谓的一个block 的画面。block 画面完之后呢，首先我们先要做的一个是先在 variable 里面就参数里面把这个 initial global name 把它抓进来。那 initial global name 来讲的话呢，我们设个它的名字，就是叫做 x， 然后它从0开始，从0开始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现在要做一个当我们的一个clock 没有放进去，所以说我们回到 design 里面来讲，我们必须把那个sensor 的一个 clock 放进来。OK，sensor 的 clock 放进来，然后还有放一个叫做还有一个 music media 的 music 我没放，上的也没有放进来。好，这样就放2个进来了。好，那回到这边来，回到 block。那我们现在已经有 clock 进来了，也就是说，当 clock 进来之后，当 clock 这边按下去的时候，去做什么？做一个，我们必须做 set 这个 global x， 就是原本的 global x 变成要加一个数字。要加一个数字，怎么加一个数字呢？是 global x 加1，所以等于是去抓到这个 x， 然后再加1，然后这个选 x， 然后再加1，按2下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图片的部分。那图片部分来讲的话，我们去往下面拉。去找到图片，set 这个图片变成因为这个加1了，但是我们不要去，它加1之后呢，这 global x 就是原本的画面，它加1的时候，我们要去把图片把它抓进来。那图片抓进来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就要再去它这个里面去抓图片。刚刚这个图片里面，我们必须把然后我们接下来这个东西，我们把它变成加1，好，抓进来之后呢，变成找到这个东西，然后去加一个 JPG 档进来。这个因为我们档案 JPG 嘛，所以它是副档名 JPG， 所以这样抓进来之后要点 JPG， 点 JPG。
好，情况这边会出现的问题，就是在于说这边是点忘了打。好，因为它是只有1点 JPG， 所以这边也要打 JPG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我们的一个该怎么做啊，做什么事情。首先先做，当进到一个画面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去给它一个假设，开始遇到去抓一个数字，当等于我们刚是8嘛，8个照片，当等于8的时候，那我们应该是把它当这个东西原本这东西，其实你可以中间复制也可以。当这个东西等于8的时候，那我们必须把这个东西去把它设为0，就把它再设为0。接下来，我们现在 procedure 这边就应该多一个可以，因为刚刚这没出来，原因是因为这个没有做啊。现在我们做完了，所以可以把它抠出来，所以就可以抠个 procedure 出来。做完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刚刚还有个按键嘛，那个按键就是当按键按下去的时候要做什么事情嘛？按键按下去的时候是要去抠它的 music 出来，是抠这个 music 出来。那个 music sound one 我们好像还没有做嘛，我们还没给它音乐，所以回过头来，我们这个 sound 它没有嘛，我们去把那个这个 wave 档，这个可以在 Windows 里面的 media 里面去抓都可以，或者你网络上下载都可以好，抓进来之后呢 ，music 已经有了，然后刚刚那个 clock 我们好像没有设，现在是100毫秒，你可以设500，500就是等于是0.5秒。然后它算的速度就不一样这个可以稍微试一下这个做完之后呢，大概就可以就可以完成这个部分了。首先再说一次，就是刚开始你去抓这个 global x 就是一个我们等于档案名称，然后变成0，从0开始，然后当计时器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去做1+1动作。那计时器多少呢？刚刚是0.5秒嘛，0.5秒，它就加计时器开始作业，它就加0+1。然后加1的话，它必须去抓图把图抓进来抓进来之后呢，把它丢在Global X 上面去，它就把它丢到 Global X 上面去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现在要去抠这个 procedure。这 procedure 干嘛呢？这 procedure 就是说，你一直到8的时候就是停了。到8的时候，我们就这个 Global X 要变成0，然后从头开始，这个东西等于是如果这个没有做的话，就不会周而复始。那这个只是音乐这只是音乐。以上就是动画加音乐。